上回说到，草帽一伙登陆渔人岛，同行的凯米遭到了人贩子集团的绑架。查明了凯米所在的位置之后，娜美决定拿出全部家当，在拍卖会上夺回凯米。但是事情远远超出娜美等人的预料。凯米一出场，天龙人就开出了5亿贝利的高价，瞬间压过了草帽团的全部家当。就在此时，路飞与索隆闯入拍卖场，小巴本想阻止急躁的路飞，却被天龙人一枪打倒。路飞的怒火瞬间被点燃，不顾小巴和帕帕古的劝阻，一拳头将世界贵族天龙人打翻在地。天龙人头上的鱼缸被砸得稀碎。路飞捏了捏拳头，煞有介事的和同伴们道了个歉。不好意思，听说邹飞这个家伙会把海军大将和军舰引过来。索隆拔出下的秋水收了回去，都怪你小子手太快，老子连刀都没挥出来。另一个天龙人拔出长枪，对着路飞一顿扫射，枪法烂得出奇，虽然没打到，但是起到了威慑的效果。周围那些发呆的围观群众一见天龙人发火了，疯了一样向外面涌去。现在除了路飞一伙，只有基德一伙和罗一伙原地不动，稳如老狗。山治飞奔过去，踢飞了天龙人手中的长枪。要我说，应该把这个天龙人捆起来也揍一顿，打一个也是打，打2个也是打。事已至此，就看着那些天龙人横着被抬出香波底群岛。天龙人的守卫从4面8方赶来护驾，与草帽团打成一片，结果被草帽团3下5除2收拾了个干净。天龙人恼羞成怒，立即安排手下呼叫海军大将，必须要给这些暴徒一点教训才行。人类拍卖会场的外面，海军已经里外3层将这里重重包围。一大门迫击炮正对着拍卖会场的入口，一直在后台牢笼喝闷酒的雷利听到外面的骚动，好奇心顿起，回了笼子出去查看，顺便摸了一个贵族老头的钱包。把钱用来买人类也太浪费了，还是让我做点更有意义的事情吧。站在拍卖会场后排的基德吃着瓜，充满鄙夷的对属下说道：“草帽团果然和传闻中一样，个个都是疯子。”这时，罗宾、布鲁克、乌索普也赶到了会场，立即加入团战中进行支援。乌索普一看就是个干大事的人，士卒从棚顶上摔下去都能砸晕一个天龙人。正所谓天降正义，乌索普这信仰一跃，奠定了以后自己在新世界的地位。草帽团的全员到达拍卖会场，路飞指挥众人赶快抢夺钥匙，打开凯米的项圈，立即逃走。娜美提醒道：“如果不赶快跑，海军大将就要来了。”一直稳坐在座位上看热闹的罗缓缓说道：“海军早就在拍卖会开始前将这里包围了，海军总部在这个岛上有驻军。虽然不知道他们是为了抓谁，不过应该没有料到天龙人会被打吧？你们可让我看了一出好戏啊！”草帽路飞。路飞不认识罗，对除了自己一伙以外的海贼也不感兴趣，一直将注意力放在罗的副手大白熊贝波的身上。罗宾不愧是闯荡江湖之人，一眼就认出了罗和基德。你们2个小兄弟现在不要嚣张，现在还不跑，以后都被路飞带跑偏。这时现场突发状况，幸存下来的雌性天龙人知道自己丝报不过现场的这些海贼，于是他先准备拿凯米撒气。拍卖场主持人上前恳请雌性天龙人手下留情，这个人鱼刚刚可是值5亿高价，还指着他发财呢，这一枪打死了1分钱都不值了。雌性天龙人转身一枪先把主持人给毙了，接着调转枪口指向凯米。草帽团纷纷出手，但眼看已经来不及了。突然一阵震荡波袭来，雌性天龙人从梯子上栽了下去，失去意识。拖鞋大佬雷利和铜狼房的巨人从后面缓缓走上前来。雷利扫了一眼会场，感慨一声：“拍卖会都结束了，好在偷到了钱，赶紧回赌场大杀四方。”巨人鄙夷地说道：“你这老头品行真是恶劣，你是为了偷钱来的吧？”雷利摇摇头，本来还想劫持我的买家呢，看来是没机会了。算了，想想也知道，大把年纪了，没人会要这种奴隶的。雷利哈哈大笑几声，本来喧闹的拍卖会场霎时一片安静，众人将目光都集中在了雷利的身上。会场的安保人员一见雷利，吓得声音都变了。倒不是因为他认出了雷利的身份，而是因为他瞥见雷利和巨人脖子上的项圈不见了。雷利的势力他们不知晓，可是巨人族如果没有项圈的束缚，根本无人可拦。小巴脱口叫出雷利的名字，雷利看到小巴后很是惊喜，可是见到他身上的伤，脸色立即就变了。他看了一圈现场，受伤的小巴，被囚禁的人鱼，被狠做的天龙人，剑拔弩张的安保人员。雷利摸了摸胡子，大概明白了事情的经过，双手一发功，霸王色喷涌而出，震翻了现场的虾兵蟹将。本来在一边安心吃瓜的基德和罗，此时慌得一批，山治更是大惊失色。这个拖鞋老头什么来头？明明对方什么都没做，但是却已经感受到了巨大的威慑力和压迫感。雷利看向路飞，笑道：“那顶草帽很适合精悍的人，早就想见见你了。” Monkey D. Luffy。路飞殴打天龙人的事情很快在香波地群岛上传开了，岛上瞬间慌成一团，人人自顾不暇，拼命往外跑。有钱人和普通百姓想跑，担心自己被海贼伤害；海贼也想跑，担心被草帽一伙那群笨蛋连累。毕竟海军大将马上就要来了，谁也不想给草帽一伙陪葬。圣地玛丽乔亚，海军元帅战国表示头疼的一批，又是那个问题不断的新人海贼草帽路飞。他们那一族的是怎么回事？不想向战国再一次说明了此次事件的严重性。3名天龙人被劫持，1名被殴打，这种事件前所未有，影响极其恶劣。
坐在一边的海军大将黄元喝了一口热茶，决定主动申请出差一趟。每天都混底薪也不行，年底了该给自己涨业绩了。开完会场的主持人兼任管理者拖着重伤的身体，打电话给自己的幕后大老板王下七武海、堂吉诃德、多弗朗明哥，请求多弗朗明哥出面平息混乱，挽回损失。多弗朗明哥哈哈大笑，人贩子买卖已经过时了，懂不懂？时代在召唤我。现在七武海受到了海军的强制召集，未来可期啊，朋友！白胡子海团 vs 王下七武海，你怎么看待这个未来呢？拍卖会场外，海军们全副武装，严阵以待，数门迫击炮正对着拍卖会场的大门，只要有人出来，瞬间就会被轰成渣渣。听闻海军大将黄元要来，海军们如同打了鸡血，干劲十足。而在会场里面，众人还在与时间赛跑。在弗兰奇找到项圈的钥匙之前，大家都束手无策，只能默默等待。拖鞋大佬雷利走到凯米前面，一脸淡然：“准备好了吗？现在要摘出项圈了。”雷利此言一出，立即得到了全场人的反对，只有路飞和索隆沉默不语。从这个大佬的招式和他浑身散发的气泡来看，就能看出来他不是一般人。可是要把凯米的性命交给这个大叔，还真是无法让人安心。雷利根本没给众人过多的考虑时间，直接手起刀落，咔咔几下就强拆了凯米的项圈。一声巨响，项圈爆炸，有惊无险。凯米安然无恙地浮在鱼缸里和大叔对视，大家都看傻了，所有人都无计可施的项圈，雷利仅需几秒钟轻松拿掉，而且还是徒手，气都没有多喘一下。废话不多说，雷利催促大家赶快带着人鱼凯米离开。弗兰奇将找来的钥匙送给了其他的奴隶，让大家自行解开手铐项圈逃命。路飞一直一言不发，死死盯着雷利。几分钟前，雷利看着自己说：“早就想见见你了，蒙奇迪路飞。”路飞对这个人的身份产生了好奇，这种大佬难道认识自己？站在酒楼里的基德微微一笑，没想到在这里居然能见到这种大人物，冥王希尔巴兹雷利。为什么传说级的人物会出现在这种地方？雷利笑道：“岛上的人都叫我杜魔将老雷，别轻易叫我的名字。老都老了，想过点安稳的日子。”雷利来到小巴的身边，查看了一下他的伤势，并向路飞表示感谢。路飞看着雷利问道：“大叔，你刚说早就想见我了，是什么意思？”雷利没有过多说明，现在会场被海军包围了，赶快突围出去才是正事儿。雷利不想让海军知道自己的身份，躲起来不愿出手，在幕后带着大家偷偷溜走。海军在外面开始喊话：“赶快放了天龙人，新人们，海军大将马上就来。”路飞、罗、基德三人听到耳中的话是：“来干一架吧，新人们，我们根本不屌你们。”三人摩拳擦掌，根本没理会天龙人，一路争争吵吵的向门外走去。海军们看着这三人，一点不敢轻敌，他们早已将三人的底细都摸透了。悬赏金3亿的草帽路飞，悬赏金3亿1500万的尤斯塔斯基德，悬赏金2亿的罗，三人都是各自船上的船长，是超新星中最强的3位，实力不容小窥，单凭他们是无法与其交手的。不过这些海军知道自己的任务就是拖住他们，等海军大将过来处理就可以了。海军们启动迫击炮进攻，三人各用自己的能力应对。路飞用身体弹开炮弹，基德则利用磁力将炮弹反射回去。罗的招式最酷，在形成的空间当中一刀砍下了海军的脑袋，不见一滴血，海军依旧活蹦乱跳，还能说话。罗一边玩弄海军的脑袋，一边戏谑地看向其他的海军。海军的领队慌了，立即命令集中火力猛攻三人。万磁王基德站出来挡在两人前面：“你们两个往后站站，影响兄弟连招。”罗和路飞一听就不乐意了，好像谁不会连招似的。路飞直接抛弃两人冲向海军，海军们炮弹齐发，路飞用手掌编成网兜住炮弹后将炮弹丢了回去。海军第二波进攻开始，无数炮弹如雨点般落下，路飞捂着帽子来回躲避。炮弹雨打完，近身队伍拔出战刀冲向路飞，路飞一脚将他们撂倒。基德用磁力搅坏了海军们的武器装备，轻轻一推，武器装备都飞了回去。海军领队头都大了，这三人海贼也太难搞了，他们真的是新人吗？大舰黄猿还来不来？再不来撑不住了。属下报告，援军正从基地涌过来，黄猿大将马上就到了。海军领队点点头，行啊，下回就让黄猿好好收拾收拾他们。